头来继续来看中华一间照顾弱势家庭的社会福利机构发生着不当的管教，有2个小男童冤家，互负责人来罚跪。伫现场的民众讲，看到是真庆幸。负责人是来解说讲，2个小男童食饭的时阵，冤家吵闹、野猪互相动来动去，连伊着动尻川皮，连伊着动目睭，真危险。伊甲因话，阁话袂听，才会甲因罚跪，爱因来反省。但是安尼行为已经是不当来管教，县政府除了裁罚3万块，嘛停止相关的补助。2个国小的查甫囡仔跪伫涂骹，穿乌衫，社福机构的负责人看起来真秀气。这是中华一间专门甲弱势家庭的囡仔课后辅导的公益社福机构。伫政治组认为，就算2个囡仔搞怪个吵闹，负责人无先甲因劝导，就要求因当众人的面跪落来反省，根本就是甲因洗面。看得很心寒啊！这是照顾弱势学童的地方，我们应该是要教育，而不是责罚。其他的小朋友行过，佮一直甲因看。代志都发生伫去年7月，囡仔互罚跪的画面，放大去到地方群组。普文的人强调，莫阁甲囡仔洗面，互因尽量保持一个健康的心理状态，好好成长。佮强调，唔通互应该保护儿童的所在，颠倒甲因伤害着。是讲，他会要求囡仔罚跪，社福机构的负责人是安尼解说。他们2个在吃饭就会拿筷子在那边互戳，一下子戳屁股，一下子戳眼睛，屡劝不听。负责人认为，2个人野地咧小赌，安尼实在真危险。甲因管教了后，要求因互相会识的。伊也提出课后班的老师带囡仔前往游乐园佚佗的画面，强调囡仔身心状况拢正正常。官府接到订正甲检举，认为社福机构管教行为危害到儿少权益，依照儿少权法罚3万块。召开裁罚会议，裁处罚款，并同步停止补助。这间社福机构除了罚款前，负责人也已经清晰核准，后续的照顾敢会阁有问题，官府强调会阁继续追踪。Hello， 我是蒋欣梅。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赶快订阅、按赞、开启小铃铛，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